看新闻，开视野，欢迎收看今天3月30号的公视首语新闻。头条新闻来看，内湖区的4岁女童遭到随机砍杀案，受害女童的母亲昨天再度出面，希望追起不幸的事件，能够换回大家对于爱的重视。而她也在脸书上发文，表示很想女儿，但是希望大家不要借此讨论废死或是支持死刑。目睹智女受害，强忍悲伤的刘姓女童母亲下午语带哽咽，再度坚强面对媒体发表谈话。她呼吁网友别再传播女儿遇害时的照片，也呼吁媒体不要有断章取义的报道。案发现场未盖白布的照片真的很不好看，我希望你们也可以主动回去审视，并且把他们撤除。住家附近的影片与照片，请留给我们一些自己的空间，让我们去消化这个事情。刘妈妈也透过脸书表白心情，几度写出我真的好想她，还在抱着女儿的照片上发文说，还好我昨天前天几乎每一天我都好好紧紧地抱着你，文字读来令人鼻酸。他同时强调，希望大家不要借着这一次的事件来讨论支持死刑或废死。这一刻，他到现在都还没想透。对他来说，这并不是社会案件，而是宝贝女儿发生意外。我真的很希望他的走能留下一些什么，换回大家对爱的重视，对社会上许许多多的重视。所以我还是会开着，只不过在 Facebook 上我有一些留言是只开给朋友的，这个部分就请您尊重我们的隐私。希望自己心爱的孩子走了之后可以留下些什么。刘妈妈没有关闭网络发文空间，表示依旧愿意相信这个社会还是很美好。总统来看家属吗？而在发生此事件之后，总统马英九中午在行政院长张善政陪同下，前往刘姓女童的灵堂上香慰问，表情凝重，不发一语。另一方面，总统当选人蔡英文也在傍晚间前往内湖的环山路事发现场献花悼念。我们也希望让家长们不要担心，让小孩子可以安全的成长，这是我们大家共同要做的事情，而政府要负担起最大的责任。蔡英文写了卡片给女童，也写了一封公开信给刘母，表达哀悼与不舍，强调会强化与补起社会安全网上的不足和破洞，也将就犯罪侦防与警力部署问题一一检讨。记者台北综合报道。再来关心各大报的头条焦点，自由时报和联合报一样都是内湖随机杀童案的相关报道，而中国时报的头条则是说内湖随机杀害女童案，外界批评国内精神卫生法以保障精神病患的人权为由限制强制诊疗，而卫福部表示未来将会修法放宽规定，并且将酒瘾、毒瘾以及意图自杀者都纳入强制就医的范围。北市内湖区杀童命案的嫌犯除了有吸毒的前科外，也疑似有精神疾病，却没有被强制就医。现在外界就质疑国内的精神卫生法以保障病患人权为由限制强制诊疗，建议应该要修法。如果你没有在那他攻击人的当下好启动去就是报警或者是报119，请他们来强制送医的话，那基本上呢他这个被强制送医的可能性就会大幅的降低。过去依法只需要2位精神科医师诊断就可以强制就医，但近几年人权高涨，除了要2位医师判定外，还需要经过精神鉴定委员会的评鉴，确定有自伤、伤人等危险行为才符合强制就医的规定。碍于目前的法规，警察只能抓现行犯，即使看到精神恍惚、精神怪异的民众也无法主动协助就医。卫福部将计划修法放宽规定，并考虑把过去没有法源依据的酒瘾、毒瘾以及自杀意念强等3族群一并纳入强制就医的范围。现在目前在精神卫生法里面，酒瘾跟药瘾是有的，那只是说它要变成一定要酒瘾跟药瘾。那如果你只是嗑药，你还没成瘾，那如果你很乱，精神状态很糟糕，那这样难道这样子不该处理吗？
或者不该去协助吗？卫福部表示，现在是可以讨论是否修改强制就医住院条件的时机点，近期内将邀请专家学者就修法进行检讨，具体内容还需要进一步的讨论决定。记者吴瑶瑜、林国煌特报道。内湖发生了随机杀童案，各界要求要严惩凶嫌的声浪，而就有国民党立委王玉敏提案要修法，将随机杀害12岁以下孩童者判处死刑。立法院司法委员会周四将要初审这项提案。内湖女童命案引发社会公愤，要求严惩凶嫌的声音四起。国民党立委王玉敏已经提案修法，随机杀害12岁以下孩童者判处死刑。立法院司法委员会也决定变更议程，在周四下午初审这项提案。一向给人支持废死印象的时代力量党团，前天一早举行记者会，澄清没有要推动废死政策，可是对于是否支持修法，态度倾向保留。我们心里面已经有一个研议的方向，但是为了求慎重，我们这一两天希望再广泛的去征询。在这个社会还没有共识之前，我们不会贸然去推动这样的法案。过去曾经主张人权至上的民进党立委，对于修法及废死态度也转向保守。现在杀人罪以外处死刑本来就可以由法院来判的这样一个想法之外，还有没有什么特别的想法？几年内发生这么多起的随机的杀人的事件，它并不是一个单一的法律就能够解决的。而国民党团今天也举行记者会，呼吁民进党和时代力量支持修法。我知道他们的立场可能不会大力来赞成这样子的一个修法，但至少不要站出来反对。我们反对会死，那至于说民进党跟时代的力量他们是不是支持会死，我相信态度不要暧昧。国民党团强调，民进党即将执政，废死的声音变得很大，希望蔡英文能够讲清楚他对废死的态度。如果国家领导人要推动废死，国民党团不排除推动反废死公投。记者陈嘉欣、林志坚、吴家宝台北报道。新北投捷运站昨天中午发生了一起持刀袭警案，有一名男子以预藏的牛排刀砍伤巡逻的员警，随后遭到了保全制服，员警紧急送往台北荣总急救，证实没有大碍。警方调查，这名男子领有身心障碍手册，无业也没有前科。他初步向警方供称，因为讨厌警察才下手行凶。到底有什么不满吗？是因为无业吗？在民警的押解下，詹姓男子低头不语。今天中午，詹姓男子出现在新北投捷运站月台，因为行迹可疑，黄姓捷运警察对民警上前询问，他不发一言，结果他竟然尾随黄姓民警进入车厢，拿出预藏的牛排刀偷袭，黄姓民警将他拉出车厢外，双方发生扭打，在运钞保全帮忙下合理将他制服。刚好在月台上面有运钞的保全，他就拿这个电击棒，然后配合我们的站长跟我们的保全人员把这位歹徒制服。当时已经受伤的黄姓员警将嫌犯拉出车厢，才避免车厢内乘客受到波及，但是他的头部及背部受伤，紧急送往台北荣总急救，暂时没有大碍。目前做过初步的检查，那准备进开刀房来做这个手背跟后背的那个手术。警方调查，詹姓嫌犯是北投人，无业，没有前科，领有身心障碍手册。他初步供称是因为讨厌警察才下手行凶。詹嫌啊，无业，领有啊这个轻度身心障碍手册。啊，他动机是因为他对警察不满。这半年来，似乎这就医的情况并不规则。那大概在几年前住院之后，他本来是一个比较稳定的病情，好，那目前的状况似乎也有一些变化。由于詹姓男子无法说出更具体的犯案原因，真正的犯案动机有待警方侦讯厘清。捷运公司则强调，因为发生持刀袭警案件，近期保全会加强巡逻，注意旅客的安全。记者陈嘉欣、林志坚、陈保罗、刘翰林台北报道。新北市树林昨天下午也传出了民众砍伤人的事件，一名男子持巨刀
砍伤环保局清洁人员。而初步了解，这名男子有忧郁症，疑似没有按时服药，才出现了精神不稳定的情况。而近来随机砍人的事件接二连三，学者担心透过各种管道不断的传播，挑起社会紧绷气氛，恐怕会引起犯罪模仿效应。监视器画面清楚录到白衣男子手持锯子疯狂逃跑，后面还有民众追上前来。二十九号下午，加竹新北市树林区的23岁游行男子持家中铁锯砍伤正在执行消毒工作的黄姓清洁队员，还好只是左手受伤，男子则是在警方和民众的协助下及时押至逮捕。因为患有忧郁症，他自称要抢救蟑螂，所以拿一把锯子到楼下来划伤那个黄姓清洁队员左手腕。内湖杀童案才刚发生，各界都紧绷神经之际，却又接二连三出现北投捷运伤警案以及树林砍伤清洁员的案例。学者分析，有些具有严重社会玻璃感行为的人，很容易因为媒体不断的播报随机砍人案，被紧绷的气氛挑起情绪，而产生模仿犯罪效应。这种影响对社会的治安不能不防。播报的方式，还有播报的方向，以及他是否太不断去制造某一些刚好足以引发某一些人蓄势待发，这些人刚好提供给他一个充足的条件，他的模仿效果就会很快速的出现。国外的国外都是用那种图画这样画一画，也不要太过那渲染了，这有时候模仿效果还是蛮可怕的。连台北市长柯文哲都担心，媒体一再播送犯罪现场和凶嫌冷酷画面，会引起模仿效应。学者建议，媒体在报道相关案件时，应该严守自律原则，否则犯罪行为人考量到惩罚与犯罪行为不成比例时，将更容易造成冲动犯案。治标除了严刑峻法的恫吓效果，治本还是需要从医疗和教育下手。记者陈柏宇、王新忠台北报道。又发生杀童事件，也再度挑起了死刑存废的议题。不过有专家就认为，死刑在国内本来就还存在，现在更要正视的是如何防范无差别杀人。大多数的嫌犯都有孤立和精神不稳的状况，政府更应该设法让潜在犯罪者的家庭有求助管道，才能有效降低犯罪。好，大哥，不好意思啊，小心，小心到底，小心到底。在台北街头狠心砍杀女童的王姓嫌犯，不只是个无业的啃老族，还有吸毒前科，甚至精神状况不稳定。被视为不定时炸弹的他，却没有在台北市社会防护网的监视名单中。像这样潜伏在社会的嫌犯，要强制执行监控和辅导，其实并不容易。过去文化国小事件发生之后，其实学者专家跟实务界一直在讨论说，这种隐性的怎么捞出来？那其实在目前一直没有很具体的一个结论，然后因为它还是会有这个所谓过度标签化的这个问题。考量人权，政府要管控高风险族群有难度。根据日本做过无差别杀害事件研究，指出这类的犯人大多有孤立、个性偏颇和精神异常的状况。专家认为，要降低犯罪率，家庭仍旧是第一道防线，政府必须建立完善的求助管道。所以针对这种孤立无援的人，有一些防治的专线，让他家人能够去求助。你真的能够达到求助的，后面那个资源体系也要真的进来。尤其是我们也不要任意的说对这些精神病患产生一些歧视的，让家人或他本身都不敢去就医。其实在发生郑捷在捷运随机杀人事件后，接连又发生文化国小杀童以及捷运中山站乱砍人的案件，法务部也有做过本土的调查报告，发现随机杀人的特征多半是年轻者，而且有自杀或是希望被判死的倾向，对杀人产生兴趣，因此必须设法推动防止自杀的对策，也要改善边缘人孤立，加强社会复归的支持工作。而专家也坦言，找陌生人下手杀害已经成了新兴杀人犯罪形态，社会必须正视这样的转变。现在也慢慢有人把犯罪预防变成一种风险管理，我们自己的要自我小心呐，像这方面自己去购买保全呐，自我保护这样子的意识，危机意识可能也是要慢慢的去强化。
面对毫无预警、没有特定时间和地点的随机杀人，不止警力、法律、医疗和社福力量要共同想办法防范，民众也要提高警觉，唯有付出多一点的预防成本，才能避免悲剧一再上演。记者蔡慧玲、邱福才台北报道。连日来的降雨，再加上日前寒害的影响，中南部蔬菜产地产量锐减，在供不应求的情况下，周二的蔬菜平均批发价每公斤来到了56.1元，创下史上最贵纪录。青菜比肉贵，婆婆妈妈市场采买，东挑西选买不下手，到底菜价涨幅多离谱？根据农产行情交易站资料显示，去年今天平均菜价每公斤24.8元，但过了一年，蔬菜平均批发价涨幅不止一倍，每公斤高达56.1元，菜价贵松松创历史新高。很贵，非常贵，至少一倍到一倍半。多吃肉吧。我觉得差快2倍有吧？会吓到！怎么会？历年来好像很少有这种现象，差距太大了。批发价格飙涨，蔬菜零售商成本垫高，售价更夸张。高丽菜零售价一路涨，半个月前每斤45块，现在涨到55元，涨幅超过22%。其他的叶菜类涨幅更夸张，像是菠菜涨幅每斤从65元涨到95元，涨幅超过46%。青江菜涨最多，从每斤60涨到90元，涨幅高达50%。三月份平均每一天大概是只有1390几吨，相较于去年同期三月份1700多吨，大概减少了20%。低温及降雨的关系导致目前的供应不足。南部气候大概从今天也已经变暖和了，后续的供应量会逐渐增加了，大概清明节后就会看到菜价陆陆续续回稳。就怕菜价持续飙高，农粮署表示即日起会释出冷冻的蔬菜应急，包括高丽菜、包心菜等，希望在清明节前能稍微的平抑菜价。但菜价回稳除了看量，还得看老天爷的脸色，不排除清明节后气候稳定，部分的菜价就会回稳。记者黄柳、张国良台北报道。埃及航空公司一架班机遭到了歹徒挟持，中途转降在塞浦路斯，而持假炸弹腰带的劫机埃及男子在僵持了6个小时之后投降。事件虽然是和平落幕，但是对于原本已经饱受打击的埃及观光业，恐怕雪上加霜。这名劫机犯宣称身上系的炸弹腰带，但是在他被捕之后，警方并没有发现任何的爆裂装置。这架被挟持的埃及航空编号 MS181 从亚历山卓起飞之后，原本是要飞往开罗，但是才起飞30分钟就与塔台失去联络，随后就传出飞机被一名身上绑着炸弹腰带的男子挟持，并威胁机长要转飞塞浦路斯。而当时机上载有81名的乘客和机组员，客机被迫降落在塞浦路斯之后，机上55名乘客大多迅速获释，只留下几名乘客和机员作为人质，在劫机犯投降前几分钟才逃出脱险。消息一出，各界又以为是恐怖组织所为。塞浦路斯总统出面声明表示，这不是恐怖攻击，应该属于单纯的个人行为。当地警方确认，劫机的男子叫做伊布拉辛·萨马哈，拥有埃及和美国国籍。警方找来他的前妻到现场，对他温情喊话，最后成功说服他将机上所有人质都释放，让这场劫机惊魂记平安落幕。不过去年10月，俄罗斯客机才遭恐怖攻击坠毁在埃及的西奈半岛，重创当地观光，现在又发生了这一起劫机事件，对原本已经饱受打击的埃及观光业恐怕是雪上加霜。记者综合报道。比利时首都布鲁塞尔发生恐怖攻击之后，欧洲人心惶惶，而布鲁塞尔旁边的小镇莫伦贝克，近几年来欧洲的恐怖攻击几乎都和这里有关，被视为是恐怖分子的大本营。我们一起来了解这个人口只有9万的小镇，怎么会成为恐怖分子的温床。运河旁的彩色风车是比利时莫伦贝克的镇徽，很难想象这个人口只有9万的风车小镇成了恐怖分子的巢穴，圣战士之都。
距离比利时首都布鲁塞尔只有十分钟车程的小镇 Molenbeek， 因为有年轻人参与巴黎恐攻而声名大噪。不过从此被污名化，却是镇上居民心中最大的痛。But everybody in the world must feel attacked, because it's human just like us. And so of course it's terrible, and we don't wish that to again here or somewhere else in the world. 莫伦贝克35%的人口是穆斯林，是比利时最贫穷的地区，也是各国移民或难民到欧洲时选择落脚的第一站。So the rents are very low in this neighborhood. That makes that poor people, people who just arrived and don't have financial means, or people who didn't manage well in society, come to these areas. But once they have money, many of them leave immediately. 欧洲近年的恐怖攻击事件包含 IS 伊斯兰国发动的比利时国际机场、地铁及巴黎的爆炸案，几乎都和这儿有关。最令人忧心的是，一个普通的年轻人很可能在极短的4-5个月内就被 IS 线上招募洗脑成为恐怖分子。 So when you are 20 years old, that you are in a community that's quite closed, that you don't have a diploma or that you don't have work, you have to say what I'm going to do with my life.And a very big problem that has appeared last years is also the social network. And through the social network, they have been in contact with some radicalist groups. 法国和比利时警方才刚联手在莫伦贝克逮捕巴黎恐攻主嫌，布鲁塞尔国际机场和地铁又立刻发生爆炸案，让这个小镇气氛格外紧绷。We need money to give work, to help young people to begin a first job. We need money for the police also, because there are not enough policemen here. 比利时在恐怖攻击后再次进入第四级的最高警戒状态，而莫伦贝克这个小镇无疑的将再成为国际警方调查的重点。记者陈玉、罗盛达，比利时采访报道。今天的手语新闻通，我们就来学学伊斯兰国怎么比，因为他们有很多残忍的行径，所以手语先比坏，再加上英文合在一起比坏，加上英文 ISIS， 坏。ISIS 表示伊斯兰国，而至于一般外国的龙朋友，则是直接比 ISIS。学完手语，我们休息一下，稍后我们要来到花莲的寿丰门诺医院，这里有个常青菜园，让病患能够下田耕作，享受田园的乐趣。欧盟总部比利时，恐怖攻击指导决策心脏。宗教差异、文化冲突、穆斯林的原罪与哀愁。Mais malheureusement, ces mouvements terroristes utilisent le Coran à d'autres fins politiques ou autres, et nous sommes complètement. 布鲁塞尔十分钟车程外，气氛诡谲骤变。35%穆斯林、90,000人口小镇莫伦贝克竟成恐怖分子巢穴。So there have been for more or less 13 young people who went to Syria, and from those you can find the 3 people who were in Paris.欢迎回到手语新闻的现场。为了要帮助中风老人或是慢性疾病患者劳动，花莲门诺医院
特别在寿丰分院打造了一块常青菜园，目前已经有60多位的病患下田耕作，享受田园乐趣。拿起锄头，弯下腰，种下佛手瓜。听说几个礼拜后就会长出龙须菜，让这些超级老农夫每天充满期待。该欢喜，哎，俺去看瓜鱼啊！俺明仔在那种菜，那种瓜鱼啊，真快乐啦！真快乐，都无烦恼。另外一片菜园则是种了莴苣、地瓜，还有芦荟。瞧瞧这位双手截肢的先生，看似辛苦的工作，却对他来说可是相当好的运动。你手这样会不会不方便？稍微会啊。可是还是要克服啊！你一天大概花多少时间在这个菜园上啊？1个小时。事实上，这片菜园是门诺医院为了帮助老人家和慢性疾病患者复健所开辟，目的就是为了要让大家离开冰冷的复健教室，来户外耕作劳动，因为体验收成，更能够增加自信。老年人呢，他往往在这里是会感到很非常的寂寞了哈。如果我们给他一个活动呢？这个也是一个养生的一个活动嘛，哈，那应该是可以让他们心理方面也好了，生理方面也好，多多少少应该获得很大，有一些的帮忙。门诺医院强调，种菜只是个媒介，重点在让学员透过劳动找到人生还有价值，感受人性的尊严。目前全院已有300位老人家和慢性疾病患者参与这项活动，种植的蔬菜都交给院内厨房主食给大家分享。记者温家凯欢迎报道。而今天的天气如何呢？我们来看看各地的详细温度预测。感谢您收看这一节的公视手语新闻，我是王小舒，明天同一时间再会。知的萌，只能用尸横遍野来形容。易静杰，你说你可不可惜？老师，你看一下林纯宁的答案，无法网开一面。徐教授。OK。一字千金榜中榜，带您领略中华文字之美。清明节国道疏运措施。前一日23时至50时暂停收费，国三新竹系统至燕巢系统8折收费，国五于23日7至12时南下，4、5日15至20时北上，高承载管制。2日封闭国一平镇系统南下入口，4、5日封闭国一埔盐系统及国三竹南北上入口，请拨1968或上网查询。职人制以1年52周的周报形式介绍52个传统工艺职人，希望让新时代的年轻人看到台湾的传统文化内涵，也让年长的一辈再次感受手作时代的美好。捐款900元加入公视之友，获赠职人制书籍一本，详情可扫描 QR Code 公视网站或拨02-2633-2000转9。太远，他说你们少队长是航校支持，逃难逃得出卖自己的老队长。你是怕你飞出去以后回不来，所以想留点回忆，痛一点。马上去把我的第一分队长带回来！怎么还有杀他的箱子？
要是学长在的话，一定会答应你的。